当当当当，嘿嘿。哇哥，这么大一个呀？对呀，这都不算大了，这比这个大的还有呢。这滚筒洗衣机，这东西太贵重了，我们不能收。不能收。对，不能收。不，太大了，这后备箱装不下。刚刚我和我的助理就是他在后面这样推，我在前面开，都走了2个多小时。然后你说现在再拉回去的话，又让我走2个多小时，那是不是？那太贵重了。哥，你是不是每次过来你不带种东西，你就不好意思来我家呀？不，最主要这不是我买的，知道吧？这是老板送的，得大奖，幸运儿，知道不？我不能收，你看这送的东西已经很多了，都不好意思，我们不好意思收。哎，这又不是什么很贵重的，这就一个洗衣机而已。那以后的话就，你这小手就不用再继续的洗了嘛，对不对？就用这洗衣机一用，好吧？你就答应我就收下嘛，行不行？我返回去我太累了，好不好，小果？那行，那我收下了。哥哥，你能不能答应我一件事情啊？只要你能收下的话，我答应10件都没事。那你下次来你就不要带什么东西来了。下次来就不用带了，对不对？对，你再带的话，我真的要生气了。啊，好，可以。我下次来我不带东西，好吧？来，抬。哦，对了，哥哥啊，你不是不可以带啊，你可以带一样东西过来。哦，还可以带一样东西，对不对？嗯，对。什么东西？就是把你城里面要洗的衣服带上来，我帮你洗。哦，这个方便吗？这方便啊，你就把这当做你自己家就好了。当做自己家。哼，哎，对呀。可以，好，来，快点。